지쳐진 종이 조각에 담아낸 나의 진심에 선명해져 something about you. Hello， 大家好啊，这是妮可。今天的视频内容呢，是要来跟大家分享前段时间非常火的鞠婧祎的一个妆容。我为什么到现在还想出这个妆呢？首先是我研究了这个妆之后呢，发现它这个妆真的有蛮多小心思在里面的，而且这个妆非常适合现在的这个季节，这个时期很多的一些节日啊，圣诞节啊，年末元旦，你即将要去参加的一些年会等等，都很适合化这个妆。虽然你们可能在其他博主那边呢也已经看过了这个仿妆，但是我觉得说不定你在我这里又得到了一些新的启发，新的思路呢，对不对？那如果你对这些视频内容感兴趣的话，就请继续往下看吧，请不忘记多给我一些弹幕、硬币、收藏还有分享。好的，那我就直接开始上粉底了。我今天用到的这个粉底呢，是在我上一个视频里面出现过的加纳宝他们家今年秋冬新出的一个奢华粉底霜。我用的这个色号呢，是他们家最白的颜色 OCA， 是一个黄调一白的颜色。这个粉底它的妆效呢，是那种比较通透、比较细腻的日系底妆的质感。遮瑕力的话呢是属于中等吧，然后叠加上去的话呢是可以达到中等偏上的遮瑕力。因为这个粉底也是贵妇粉霜嘛，所以它里面是添加了比较多的精华成分的，所以呢用起来是很滋润的那种，比较适合干性的皮肤。刚好因为今天画的小鞠的这个妆容，它的整个底妆是非常的白净的，所以呢可以稍微用白一点点的粉底色号。脸上的一些毛孔啊，然后一些小瑕疵基本上都遮得差不多了，像我鼻子上的这个今天新冒出来的一颗痘痘，像这种的话呢，就是你可能还要再叠加一点遮瑕膏，其他的话其实都遮得挺完美的，而且它就是比较通透然后有光泽的那种底妆的质感。遮瑕呢，我今天还是用的这个 Cinema Secret 的遮瑕膏，因为小鞠她这次，哎，我的刷子呢，好的，在这儿除了白皙之外是非常的无瑕，所以呢一些小痘印啊还是要遮遮牢。拿出我可爱的铅笔刷，嘟嘟嘟嘟嘟嘟嘟。接下来是非常重要的一步，就是利用提亮改善一下我的外轮廓以及面中一些肉相上的问题，太阳穴，然后还有就是颧骨下方的凹陷处。好，先把它晕开，不然等一下干了。我的额头这个地方是不够饱满的，就这个地方是有点凹进去的，所以这里提亮一下。嘿，糟糕，涂的有点多，怎么办呢？只能慢慢的把它晕开，带到了凹陷的太阳穴处，鼻翼基底这两边，就是这个地方凹陷的话呢，显得你很没有精神，然后呢法令纹也会比较重。眼下的苹果肌这个地方，大家可以看到现在我的整个面中还有外轮廓呢是一个比较饱满的状态，然后因为我眼睛下面这样提亮了一下呢，黑眼圈都完全给遮住了，所以现在看起来中庭会比较的长一些，是不是？然后你又想遮住黑眼圈，又不想让中庭变长呢，就只能在等一下的眼妆上面去进行补救。那现在呢，在上散粉之前还剩最后的一个底妆步骤，那就是进行非常简单的修容。鞠婧祎她这整个妆容其实没有太多的修容感，很多同学会纠结自己的短下巴，但其实我个人觉得在适当范围内偏短的下巴呢，可以给你的整个面相上增添很多的幼感、幼态感。鞠婧祎她的下巴呢，也是在适当范围里面的稍微偏短一点点的，并不是那种长下巴。所以呢，我也想要修的视觉上短一点。这样修完之后呢，我们的下颌线会更加的分明。散粉我今天用到的是 Make Up Forever 家的这个散粉，然后我的这个包装呢是他们的新年限定，它的脸上呢都是偏哑光的状态，所以呢
我们全脸的都来定一下这个妆。她的眉毛呢也是非常的有特色的，是那种很有质感的野生眉的感觉，毛茸茸的，然后眉流感很重。小鞠她的那个眉毛的眉毛转折点呢是靠近眉毛的中部的，也就是她眉毛最粗的地方呢是她眉毛最中部的这个地方。好，先梳理一下我的眉毛，然后呢我会先把我眉毛的后半部分比较空缺的地方补充一下，眉毛的中段大概是这个地方，这个地方稍微的向上加粗一点，然后它的眉尾呢是稍微下垂的。大概是这样子，大家看一下。鞠婧祎她的眉毛下方眉骨的这个地方呢还有非常明显的一个很漂亮的杂毛的毛流感。我就不知道为什么别人的杂毛能够长得这么的好看，我自己的杂毛一长出来我就想把它拔掉，可能这就是仙女和常人的差别。终于到了我们眼妆的步骤，找出了一盘我在夏天的时候买的眼影盘，但我夏天的时候呢不太喜欢用它，就是这个颜色，结果真香打脸，在秋冬的季节就很喜欢。我甚至觉得，对，我不要你觉得，我又要我觉得了，我甚至觉得这盘眼影就是鞠婧祎她化妆师给她用的眼影，因为我觉得就质感挺像的。 TF 的这一盘26号色，但是呢在用这盘眼影之前呢，我们先用一个最简单的眼影，一个偏黄的，来对我们的眼睛轮廓做一个打造。在我观察了许许多多女明星的脸，她们的骨相、肉相还有妆容之后呢，我发现每人的眼睛很多都有一个共同点，那就是他们的这个眼睛的轮廓是跟眉骨形成一个闭环的。这个解释起来有点费劲，我们用眼影来说，就是先比如说打个眼影，然后小鞠的这个眼影的走向呢是向上的，很多同学就是不知道向上是该往这么上呢还是这么上呢还是这么上呢。刚刚说形成的闭环呢就是你眉毛的尾端这样翘上去，如果这个眼影一直往上延伸的话是跟你眉毛的尾部形成一个闭环的。这在我画之前那个林青霞仿妆的时候呢，在观察林青霞还有很多港星的时候都有发现他们的这个眼睛的轮廓就喜欢长成这样。其实我本来就有，当然我说这句话的意思并不是说我是个美人，对，只是刚好我跟美人有这么一个小小的共同点。如果没有的同学就可以通过眼影来打造这种轮廓感。下眼影也清扫一下，要戴上去跟上眼影要衔接起来。接下来呢我们就真正的开始用这个眼影盘，先用它这个橘黄色，然后我们现在这个橘黄色呢就是要淡涂，所以要把比较多的粉给抖掉，不能让这个黄它的饱和度太高，用刷子稍微晕染一下。取眼影盘中的这个颜色继续叠加在刚刚的这个上面，只是范围小一点。换一个刷子，换成这种一字形的小刷子去沾取这个颜色。它这次的妆容其实上眼影是非常简单的，就是一些简单的颜色的叠加。它的重点呢还是放在了我上次跟大家说过的，女爱豆们现在化妆都喜欢把眼影的重点放在她们的下眼影，它很重而且很宽的范围去加深了它眼尾的后三分之一处。以前我画后三分之一处就这样画，但是这次呢我们除了这样子画之外还要把它拨出来一点，就是这样向下一点，这个效果呢也能起到比较明显的眼睑下至的感觉。大家应该看懂了吧，这个就是这样子画，然后这样子画完向外扫那个颜色，让它的范围更宽。刚刚我们这个下眼影向下扫的这个动作呢，除了可以让我们的眼尾的这个眼睑有一个下至的感觉之外呢，还可以让我们刚刚说了因为遮黑眼圈遮得很严实而显得中庭比较长的这个问题得到了很好的解决，会让你整个人呢看起来都更加的年轻一些。好，那么接下来呢我想先画眼线再去
叠加这个闪片。那我眼线今天用到了呢是深蓝的这个眼线膏。小鞠的这个外眼线呢拉的在女明星里面算是偏长一些的，然后整个角度呢是轻微上扬，接近平拉，但又不是平拉，因为如果太过上扬的话呢，眼线感会非常的重，而且整个眼睛就有点吊起来，会显得稍微有点凶，没有他要追求的那种少女感。但是平拉的话呢，又达不到那种想要让眼睛更加的上翘，然后精神的感觉，所以就要在平拉的过程之中轻微的上扬。大概就是这种感觉，这个闪片色在眼睛的上眼皮不同的区域去点一下。包括它卧蚕的前半段也是加了闪片的，包裹着它整个眼头都加了闪片，以及我在它某一张照片里面心机的发现了它这个地方都加了一点点闪闪的。后面半段的睫毛明显是比前面半段的睫毛要长，所以呢依旧要拿出我们的局部睫毛夹，把后半段可能没有夹到的一定要夹上来。然后呢我会先用爱杜莎这个睫毛打底简单的刷一下，然后再换一下这个加强版。这次呢就只刷睫毛的后半部分，前半部分基本上可以放养它。你看这样子的眼型就会显得非常的好看。鞠婧祎的鼻影呢也是偏重一点点的，而且它整个鼻子在它面部的五官里面也是比较突出的，因为它整个妆容的感觉就是比较偏向暖色系，所以我今天用到的鼻影呢也是偏暖调的一个阴影色。这个鼻影的重点在于让我们的鼻子存在感更突出，轮廓更分明，但是不要修细，因为小鞠的鼻子呢鼻梁啊都是有一定的宽度的，不是那种窄窄的。腮红的部分它的化妆师给它做了一个非常巧妙的处理，脸颊这个地方其实它打的腮红是很少的，而且它面中基本上没有打腮红，就是侧面打了一点。然后呢本身它整个的妆容再加上等一下上的这个红唇会比较贵气，一个比较贵气的妆容呢就会容易让人感觉比较有距离感。但是鞠婧祎它本身整个这个路线走的就是少女感嘛，所以她的化妆是为了中和一下这种非常有距离感的贵气，她的腮红还打在了鼻尖这个地方，鼻头的这个地方一旦打了腮红，整个人的妆容的氛围就会从贵气中透露出一点少女感。主要就是扫在面侧的这个地方，用一个小刷子眼影刷或者什么刷都可以，反正干净的就行，取这个然后刷在鼻头。像这样子是不是就很可爱。他这次整个妆容只在鼻子的这个地方用了高光，他是哇有点太过了，这个不开不开，就是鼻头有比较圆的一点，而且是比较明显的一个高光点，鼻梁接近山根的这个地方有一道比较明显的高光，然后中间的这一节呢是断开的。终于到了我们最后口红的部分，它这个口红太漂亮了。我今天用到的口红呢是纪梵希的这个37号。这次的唇妆也是比较讲究的，首先先淡淡的涂一点，就随便涂，然后呢就用一个唇刷，唇线是非常不分明的，特别是它的上唇线是有种模糊了的感觉，所以在刷开的时候也不用特别的注意，刷出去一点点也没关系。好，然后继续还是用这根在唇的内侧里面的那一圈加深，
最最最后一步呢，我们来画一下这个发际线。我觉得鞠婧祎这个妆容，画发际线它也是画了的，因为我觉得痕迹还是比较明显一些。我用的是这个我们肖战的同款眉粉里面的这个黑色。Yeah.